其实我觉得我个人很喜欢紫色，我觉得紫色根本就是今年2009年的秋冬的主打色系，对不对？而且紫色其实是会有一点点女人味，对，而且很神秘的那一种。好，那其实我觉得看到现在这个剪裁啊，对，其实它是在曼赞玛丽的系列里面是属于是最简单，然后最简洁有力的一个内衣的线条。是。那而且我觉得它最特别的地方呢，是它这个材质。哦，亮亮的。微亮的材质，微亮的材质会让女人带一点点性感。嗯，而且更加精致，对不对？对对。好，而且听说这个也是无痕的设计，是吗？嗯，是无痕的设计，所以当你在穿的时候，其实是不会有就是比如说你穿外衣在外面的时候呢，是不会有任何的痕迹，就是不会让人家发现说，哎，那个压痕很明显。对。所以其实呢。